看我面前这个小绿草了吗？被遗忘的老牛厝。怎么说被遗忘的？这是在我小的时候在那个才会用到，现在几乎都没有人用了，都给它淡忘了。就别人们就是他都想不起来这是干啥用的了。最早的时候，农村就是刷碗了、刷盆了啥的，没有那种抹布嘛，就用它这么一整。这么一蹭，再就是比较难蹭的东西蹭不出来了，制住了，也用它，因为它有这个磨砂面，一磨，哗哗这么一磨就完事儿了啊，咔一刷就完事儿了。对，原始的老牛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认识？而且它也不一般它也叫错草它也是一个中草药这个我就不说它干啥的了，你们都能查得到很不错东西。错草是长错了的草。它不是那个错，是那个错，就是能蹭的那个错，知不知道？就是能磨东西的，磨个刀了就是一般时候磨刀没人用它，就磨刀一般都找石头了啥的磨，就是一般刷个东西了比较难蹭了，就它是顶替了那个钢丝球那个作用，这个懂了吧？顶替钢丝球那作用就它了，以前没有那条件呢，也没有那些东西，就用这个东西，完了蹭锅了，哇哇。比较好使现在就是给它淡忘了，真的给它淡忘了。我寻思长错了呢。被遗忘的老牛厝，我们管它叫老牛厝。走吧，别人都记不起来了，我给大家回忆一下，好的东西，头一次见这东西，嘎好。